奇，害死狗吗？隔壁邻居有事儿，他家宝贝 Remy 放咱家鸡饲两天。哈尼不许靠近，你的后勤迟早付出代价。自古鸭犬活不相干。南方闪开鸭鸭，第一次见到吧？他喜欢你。原来鸭犬也能互通。哈尼，快走。求救了，再睡起过你没有南方人出还是规矩点。哈尼，新的一年谁要在家飞扬跋扈，何必让送上祝福。宝贝大过年你不要吓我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。小姐，你头发上有点东西。哪儿的？我可以请你听首歌吗？你戴上。叮咚叮咚，哦，对面那个男孩正缓缓走来，让我怎么能够不期待？是心动啊，糟糕，眼神躲不掉，我害羞低头逃跑。对天空这个那个流星，大海后会不会有奇迹？就算找朋友也没关系，为你改变了自己都不认识自己。不是我是到陪你陪你苹果餐，什么 A 餐 B 餐不敢干。正直、赶快带走，在这别动，这事别跟街坊司令说，太丢人了。你喜欢瑞淼，你喜欢娟娟，洛伦，你们在一起会有结果吗？我呸，娟娟喜欢什么知道吗？鸭肉干。昨晚谁干掉了一整瓶鸭肉罐头？爱就是牺牲，这样小年就留下来做道菜了。慢走。
走不送。哭什么？他不爱你。宝贝啊，要知道不论是龙夏姆泰迪还是 Remy， 爸比都说你好。大随他去逛逛，大路有多远，幸福有多长，听惯了